然后呢，最多人询问的问题就是你呢？后面我就要来回答大家对于窗户翻新还有窗户就是重新安装的部分呢有什么样的疑问。第一个呢，比较多人问的问题，我来看一下哦。最多人询问就是施工方式。施工方式呢，有分湿式施工跟干式施工这两种。很多人可能他为了要老屋翻新，然后可能要碰触到窗框更新的部分，他们觉得好复杂啊，就上网查了一些资料。上网查资料呢，他就会跟你说有所谓的湿式施工法跟干式施工法。其实呢，我们这次的施作方式呢，你们就可以作为参考。我们的施作方式就是属于湿式施工法，因为呢，我们是整个窗框全部整个拿掉，然后重新做了有泥做的工程在里面，这就是湿式施工。那干式施工是什么呢？就是它本身的窗框还留着，那原本旧的外框包起来，然后再做新的窗户的安装，这就是干式施工法。那怎么样去选择你要做湿式施工还是干式施工呢？如果你跟我们一样是重新打窗的话，基本上你一定是湿式施工，没得选。或者是如果你本来的窗户的窗框不喜欢，你要拆掉重新做，那一定是湿式施工。那还有什么样的限制呢？房子里面还有没有人居住？假设你房子里面还有人居住的话，基本上呢一定是用干式施工，因为湿式施工你可能还要就是牵扯到泥做的部分，那进来可能就会脏脏湿湿黏黏的，然后而且时间又耗时比较长，大概要2到3天才可以完成。如果加上你还要水稻切割，基本上要好1-2个礼拜才会好，而且还要选好天气。所以如果里面还是会有人住，基本上你就只能选择干式施工的一些更新方式。外墙可不可以变动？假设你的外墙是可以做变动的话，基本上大部分的人都会选择湿式施工。就像我们是选择湿式施工。可不可以接受你的窗框变厚？刚刚有跟你们说，如果是干式施工的话，原本的窗框会在，然后它是在包了旧的窗框过后呢，去做一个新的窗框在里面，那你的窗框就会变大变厚，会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好看。假设你不能接受的话，那你就只能选择湿式施工。另外还有就是，如果你的建筑结构窗户的那一面没有办法搭建阴架的话，其实你也比较没有办法做湿式施工，因为像我们的整个建筑物外面一开始有搭阴架，那没有办法搭阴架这个有限制的话，那就没有办法，所以这点呢也要考虑进去。另外还有谁问什么？施工时间是以哪一个比较长？好，刚刚有提到湿式施工的话，基本上要1个礼拜以上。那如果是干式施工，大概2到3小时，不一定，可能就是1天可以完成这样子。也是最多人询问的地方，就是你在选择湿式施工跟干式施工的部分呢，有的人会说到底哪一个比较省钱，有些人会说啊，湿式施工比较省钱，因为我就窗框拆掉装新的窗户，然后干式施工还要上很多 silicone 在上面，然后可能还要包框，费用上可能也不会太少。可是呢，要想到湿式施工你要把泥做的费用跟一些修补的费用防水的费用都算进去，整个 total 来讲不见得会比较省钱。因为费用上来讲呢，我个人是觉得湿式施工的部分呢会花比较多钱，因为泥做其实蛮贵。接着还有人比较常询问的就是水稻切割人的窗户的大小要怎么去评估。基本上有一个黄金比例，就是3:5的黄金比例，大小不是越大越好，的比例要3:5才会好看，所以外面看进去你窗户就是3:5，就是比较正常的窗户的形状会比较 OK， 这个给大家参考。再来就是，如果你跟我们一样有做水稻切割重新开窗的话呢，还有一点要注意，就是呢，你原本预设窗户的大小呢要多个3到5公分，因为你窗框装下去过后呢，泥做要做一个填补，所以你原本预设的大小呢，基本上最好建议是多做3到5公分，窗框装上去，然后再做一个填补才是比较好的选择哦。然后呢，最多人询问的问题就是，你的铝窗是装哪一种窗型呢？铝窗呢，为什么叫铝窗？就是主要材质是用铝下去做，所以它叫做铝窗。大家比较常见的气密窗，然后还有隔音窗，其实它主要材质其实也是铝做的，所以我们统称为铝窗。那我们这边呢是装的比较高等级的气密窗的等级，是我们的隔音条跟气密条没有装的这么密，因为我们住的地方呢其实不是那种超大马路旁边，如果马路常常会来来回回很多车子，建议就是要装到气密窗里面的隔音窗等级。那什么叫做气密窗呢？气密窗其实就是气密等级比较好的铝窗，它的漏气量越少呢，它就是比较高等级的气密窗。那什么叫做隔音窗呢？隔音窗其实就是它的漏气量在一定等级以下呢，它就可以被称为隔音窗，加上它的隔音条跟气密条呢
装的比较多，那它的可以隔绝的声音比较多的话，它就可以被称为隔音窗。那在选择窗框的时候呢，有几个数据呢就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呢你们的窗框的厂商呢有没有提供给你，就是除了你的窗框厚度之外呢，还有水密性、气密性，然后抗风强度跟遮音的效果，还有就是它的铝料是不是符合 CNS 国家的标准。比较多人询问的就是我们的玻璃厚度要怎么选择。假设你想要隔音效果好一点的，基本上要 8mm 以上的厚度的玻璃呢会比较有隔音效果。我们这次安装的玻璃是 10mm 的双层胶合玻璃，就是 5mm 加 5mm 加起来 10mm 的胶合玻璃。那什么样的玻璃的隔音效果会比较好呢？胶合玻璃的隔音效果是最好的，接着才是中空的覆层玻璃，最后才是单层玻璃。所以你要看你的建筑是不是在很嘈杂的地方。假设呢你希望你的窗户的隔音效果可以好一点的话呢，就可以直接装双层的胶合玻璃。胶合玻璃的厚度呢，你可以跟我们一样选择 5mm 加 5mm， 这样做起来的话，其实它的隔音效果会是最好的。然后呢，比较多人好奇就是呢，现在的窗户很多种，就是那种左右推的那种推拉窗，还有一种就是推出去或是拉进来的那种拉推拉窗。我们是选择就是推出去的那一种推拉窗，因为推出去那种推拉窗呢，它的隔音跟气密效果会比你左右推的推拉窗呢，它的气密效果来得好，所以我们最后是选择气密效果比较好的，就是前后推的推拉窗。那玻璃的话呢，我们又分为很多种，就是有色玻璃，或是一般的透明玻璃，或者是反射玻璃。那这三种玻璃的话呢，三种不同玻璃价位是不一样的，比较贵的话呢，就是反射玻璃，接着就是呢有色玻璃，再来就是一般的透明玻璃呢是比较便宜的。那效果比较好的话呢，就是反射玻璃的隔热效果其实是最好的，接着才是有色玻璃。那隔热效果最不好当然就是透明玻璃。就假设呢你的建筑物跟建筑物之间的距离其实是比较近的，一般人会选择就是反射玻璃，因为它就是在早上的时候呢你可以让光进来，那外面的人也看不到你，那你就可以把窗帘打开。那晚上呢可能窗帘就要关起来，因为晚上也没有光，可是因为室内的光线如果比较强的话呢，外面的人其实是看得到里面的一些人的一些影子。所以呢我们是装的是反射玻璃，它的隔热效果比较好，然后呢加上它的透光率的话是比较低的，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的建筑物跟建筑物之间其实是蛮近，加上我们是透天，因为透天是比较低，比较可能在二楼三楼去做一些室内去做一些事情，可能比较容易被外面的人看到，所以我们就以安全性跟一些隐私性来讲，我们是选择反射玻璃。玻璃的选择除了呢它的材质，还有人会考虑到颜色的问题。颜色的问题呢，除了你单层玻璃或者是有色玻璃，或者是呢是不是反射玻璃呢？反射玻璃又有分很多种，反射玻璃又分什么银半反啊、茶半反啊，或者是什么有的没的巴拉巴拉巴反。那我们这次选择的是银半反的这个反射玻璃，其实它遮蔽效果没有像前面几个颜色这么好了，可是呢相对它也不会让你室内会感觉到昏暗，又可以达到私密性的一些问题。那今天跟大家聊了这么多，我们把我们整个老屋翻新在窗户的更新部分的整个流程，玻璃的选择、窗框的选择，什么叫做隔音窗，什么叫做气密窗，什么样的分类呢，都跟大家说明清楚啦。假设呢，如果你有什么不懂或者是不清楚的，也可以留言给我们。我们如果我们知道或是我们有什么心得的话，可以分享给你。今天分享到这边哦，喜欢我们记得订阅、分享、按赞、开启小铃铛哦。